球今天呢要来搞这台 G6E 啦。那什么问题呢？来，各位听一下。那基本上就是这个声音啊。那其实我刚刚这样骑起来啊，我觉得它应该是不止这一块壳在响啦。然后它的里程现在是5万多块6万。那不止那一块壳在响，只是这一块壳可能是最好最轻松能解决的。然后想说，那就来处理一下。那今天骑这台车的时候也发现它的电池应该是快要不行了，所以电池也得换。但今天礼拜天没有得换电池，就以后再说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尝试着看可不可以修复一下这块壳的噪音。好，那我打算是拿这个是电安全帽后脑勺的那个海绵。之前好像买安全帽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啦，反正就留了一些。那我就把它剪开，垫在这个壳跟壳的缝隙中间，让它不要一直有那个噪音啊。超级赞！OK， 我们的 G6E 的静音工程就这样做好了啦。那它原本说是右边也会有异音，然后我刚刚看了一下，对，没有意外的呢，已经完全断掉了。所以刚刚有用一些海绵去补一下，至少不会有声音了。但是爆开的壳就没有办法合回去了。其实拆的时候我就已经发现那边爆开了啦，那也没有意外断掉了。这台车的里程快6万公里，所以断掉一些大面积的锁点也是。可以接受的啦，因为毕竟光阳的车都塑胶做的嘛，对不对？好了，那这一次 G6E 静音工程就到这边结束啦。那假如说你的 G6E 也是特别吵，然后很明显就是前面面板发出声音的话呢，也可以去粘一些海绵啊，这样子可以安静一点。好，那这一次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，下次见，拜。